大家合掌给我一起念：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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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见如来真实义。各位法师、各位道友，大家下午好。昨天我们讲到清福之道的时候，讲到布施、持戒、修定三种福业。今天呢，我们继续讲修定福业的寄送。底下的寄送呢，调摄于三世，心一静明定，建立分别苦乐四谛境。说到修习禅定的方法，不外乎呢，调摄圣心。调呢，就是调伏、调柔的意思。如一个人呢，在没有接受训练，他的心呢如烈马一样不开驾驭，要如呢一头呢傲盛的牛，他会到处的借打扶架，必须呢要加一番的调伏下伏的功夫，使呢这个心呢能调柔，调伏温柔，随自己的意欲而转。所以呢，古来呢有调马的牧牛的比喻。这调呢就是调和，调和什么呢？调和身体，调和呼吸，调和我们的心念，都要调和到恰到好处，不要让它呢动乱，才能够进入呢安定。这个色呢就是修色，是我们的心念集中，不让它呢散乱。调摄的对象呢有三种，是叫调身、调息、调心。这个呢，如《天台小止观》里边都说的呢很详细。在做的时候呢，身体呢要平稳、静止，要呢舒畅、和服。不得呢随便的动摇，也不是呢身心有紧张积压的感觉。这个时候呢还要闭目闭口，舌的上耳也不可用力。其次呢就是要调息，就是调呼吸。那要是呢呼吸呢借息借茶，那么这呼吸不可有声音，呼吸也不可呢是动行，呼吸呢这个是有是无，它也有呢慢慢的借息而请，所以在调呼吸的时候不能顾及。第三呢叫调心，使心呢细腻受愉中，不洒乱，也不昏沉，不掉局，心意呢集中归一，而能呢平静。这个时候呢自然就会的安定。这三者呢要相互关系，以心呢为主，在身体经常的安静中呢，心喜是相依，就会达到入定的境界。那么要修习经验才能实时得定呢，能达到呢心以警性，这名为定。定呢在印度的华语是沙摩地，意思呢叫定时。定呢就是呢平静，心不高雅吊足，心也不低情昏迷。色呢就是色是一心，不是散乱。最初修习定的时候呢细腻一静，这个时候定时呢妄想纷飞，不容易安定。这个时候念呢就是一条绳索一样，把心呢在常常系在一境上转，
啊，时间久了妄念顿息，再进一步呢，偶尔呢就会发起妄念，久久之后呢，能得平等自心，啊，心住一境，若发起呢，身心清安，这就是得定了。定呢有种种阶段的，有起入心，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呢四常八定。现在呢做一部分的说明。第一呢，根据分别来说，建立于分别，我们众生的心呢都是要分别的。如常人的心念呢，就是不断的改变所缘的境，就是不断的啊更以行解。修习定的时候呢，使这个心安住一境，念念呢相续，安住明显，心呢是积极安定的，也非常明了，这个时候呢才能够入定。有些人呢，这个妄念消息，就是妄念一下子停掉了没有，这个时候呢他自己不觉得这个是昏迷不觉，归以为呢心无分别了，他还不知道呢身如初禅，还是心有分别的，不易于不易及，还是有呢初分别的呢寻，寻呢就是啊思考啊，还有呢细分别的啊思啊，初分别的寻，细分别的思，所以呢叫做有寻有思三摩地。那么初禅到二禅的中间，在中间禅摘才的不起初的分别啊，名叫呢无寻有思三摩地。到达二禅的时候呢，连细的分别也没有了，叫做呢无寻无思三摩地。到这个境界呢，虽然呢有自性分别啊，不再呢有概念分别了，所以呢也就不会引发呢女尼了。我们的女尼呢是由内心的行思的性因所引化的。到了沙场的时候啊，只觉得内心呢平等清净，所以说呢叫做内等净，就是净念净知。大家不是外啊，大家是呢外道所供的，其不要以为呢心无分别就净的呢心体本净了。不过呢根据世界法来说呢，二禅以上就可呢说呢超越寻思的无分别定了。第二呢，是根据情绪来说的，苦乐四谛境，在这个境界里边呢，语境里边呢，要从心理啊引发的苦受，从我们的这个心理啊引起的忧受，一到了初场呢，从啊娱乐发动而来的忧苦不再起啊，不会再起来了。那个时候呢，由于呢处理娱乐而升起的喜乐，喜呢是内心的喜悦，乐呢是圣心的清安。到了二场呢，所以同样呢有喜乐，但那是呢定心喜乐，不像呢出的离欲而生的那种冲动。但喜悦到底是要动的，所以呢进入了三场，请问呢离喜没落，喜悦也没有了，这个定的落受呢叫到达了四界落的顶点啊，所以呢形容呢极落。所以呢经常有人说呢每说到呢落入第三长落啊，第三长落是世界最落的。当然呢这是呢不能与解脱烦恼的离析落相比的。到了第四长以上，落受也平息了，只是一味的平静的舍受，这比起有冲动的喜乐来呢，实在呢是更高的呢福乐。那么这个底下呢还有一个颂：四常是空处，十定是无量，佛说住定法，四谛啊休息。说到呢定法的切身差别，先呢是四根本常。有初禅，有二禅，有三禅，有四禅。禅是印度的法语，就是静虑的意思，是比较呢是啊定慧精等的，
所以呢，佛法师特别重视这种常修的。在四禅以上呢，有四空处定，就是空无不处定、实无不处定、无所有处定、非显非未显处定。四空处定呢，是世俗的唯心定，它的定心呢叫更深了，那肺的力量呢反而呢魅力。那四禅四空处呢称为呢叫八定，也叫做四禅八定，这是世界共有的，外道修在修定的时候也能得到这些定。那么根据呢定理的起心来说，这是定的由起而生的全貌故情啊。底下呢叫十定是无量啊，叫十悲喜舍啊，是无量定。十呢就是啊，欲人得乐，叫希望人呢叫得到快乐。悲呢是悲悯众生的苦痛，喜呢同情他人的喜乐，舍呢是平等啊，心呢处平等色，不偏爱亲人，要不偏恨的求敌。越敌修得四禅的就可以呢修习四无量定。但习呢，习无量只限于呢初禅二禅。为什么只限于初禅二禅呢？三禅呢是离习了啊，四禅呢舍逆了，所以呢初禅二禅呢有习、为什么叫无量呢？在修习的时候或是或悲啊，心呢归亲人啊，后来呢再归亲属了，再归越敌。那么在修啊思无量心的时候呢，从一个人修起啊，修熟悉了到少数人，少数人呢修熟练了是多数人，乃至呢一国一天下一方世界到四方世界的一切众生啊，你内心呢都是以慈悲心充满，慈悲喜舍的心啊，愿呢众生啊能够呢啊得乐离苦，那么于是乎无量众生能得呢无量的福报，所以呢名为无量。佛说的这个修定福业呢，都为在家人说的，就着重的是无量心啊，如是存心呢念念不思，与儒家的人有相通处。这本是呢供世界的人间的自得往生天国的法门，就是这些内容。那佛说的这些呢啊，一起的定法要依照四谛而、一步一步的修习，要初禅二禅，二禅呢三禅，一直呢到非暇非非暇处定啊，这是呢不能呢略等的跳级。不过呢修习成熟了以后，也可以呢敲四地而逆四地而修了。那底下呢有一个圣文来交加，布施呢多杂览，常定下独善，一人下佛道，戒行为重要。上面说到呢，求人而得人，修天不胜天，在这呢人天成的发行中呢，先以人生而戒下佛道，应多修些什么呢？应重于呢是戒，因为呢我们世界人的修集布施啊福业啊都不能如法，都啊杂有呢烦恼的染污，不论布施福怎么广大，若不是啊若不修戒行，那连人生都不可得，只能呢在旁生二鬼阿舍罗道中下施佛，前途呢是万分危险。那么修禅定呢，当然是最殊胜的。但在修行的时候，假如呢是夜里无语，或者呢应对杀人，最终自己的禅定安乐，会走向呢独善的途径。等到报身二财以上。都是呢独来独往的，这对于呢现实和乐的人间啊，趋向化度众生的菩萨行是不大相应的。所以呢，希望来生呢不是人生，
病人呢以人生而结下福道的，不能不以无戒、食色等戒行为宗旨。初学菩萨的名是色菩萨，也是呢着重的是色行的。要戒行就能升到人阶，即使呢贫穷也不一定会障碍学佛。如要戒还能修布施，能得呢人中广大的福益，那就更好了。同样的，如要戒而没有定，不是人生，要戒啊，身修定法，法尔呢会杀生的查受体，会成为呢学佛的大障碍。所以呢，以人生引入佛道，应该呢以戒行为主，就是呢重视人间的道德，戒取人格。这在戒行的基础上，应随分随理来布施。如下修定法，应修四无量定，因为呢，这于众生啊，利益众生的出世大乘法是有着密切相通的地方。底下呢是一个背诵文：生生趋逆者，复说呢应修逆，系逆佛法身，戒施贴功德，都如光明具，应按意思施。有些人呢在修行的过程中呢身心趋逆，都有种种的畏惧，如夜娃的独行，或一个人的独住静室的时候，要怕鬼啦，怕神啦，要怕生病啦，怕死啦，怕死后会堕落的，内心的充满要求不悦会，弄得呢苦恼不开。像这些的身心趋落的恐惧的人呢，佛说呢应修六逆法门。逆呢是细逆，叫意逆，是心呢在受逆的境上转，逆是习定的方便，所以呢心的能到一心不乱，邪的也能够呢念念相续。那什么叫做六逆呢？第一就是念佛的下好庄严，念佛的智慧，念佛的安德，念佛的对待等功德。第二呢就是念佛的净法是清凉能得解脱的都能这样呢修持奉行，什么时候都能呢通达净知。第三呢就是你心问心的四下四股的四刷八倍就念这个是心问心初股二股三股四股那么这个有这个四下四股的八刷四刷八倍，他们呢有戒有定有慧有解脱，解脱自己的功德是世界的菩提，同时呢又有你菩萨身，他们具有呢大慈大悲自利利他，这是系逆沙宝的功德，自己呢归向沙宝，为沙宝所摄受护持自行呢安住沙宝的清净威德里边，就能够呢理无举理于朗，也叫能呢理屈呢腰后腰肺不危了。经中呢叫譬喻说如第四天与阿舍罗在作战的时候第四的那个部下部署其呢夜叉等呢，他看到了这个第四的船帆等于是第四的这个赛旗就会呢永永百倍。我们众生呢如敬意呢佛法僧沙宝的功德，身心自己为沙宝所摄受所护念，那心得安定，那还有什么畏惧呢？第四呢叫你自己能够是不破不取的清净戒。第五呢自己意念到呢清净在佛体里边呢修习如法清净的布施。第六呢你呢自念清净修布施世界的功德
所以呢，能得到那七宝的庄严、圣位的福禄的余界贴报。那么怕病呢，怕死，怕堕落，经中呢都叫呢修戒六逆，人呢不能无病，不能不死。如清净修功德，来生会毫无懈怠。那等于呢出黑暗走入光明，走出了茅屋而进入了法塔的大厦，抹去了低级的这个植物，而调升高级的植物。如能这样的意念，那欢喜庆贺都来不及了，那还有腰部吗？其实指的腰部的不是老病的到来，而是没有修习皈依布施十戒的功德，空过了一生。我们呢，修习三宝功德，从皈依三宝开始而来，入极乐世界，也还是呢要念佛、念法、念僧。如今能够圆满的皈依三宝啊，就能会净念三宝。无论是修习三宝的功德，这或者意念呢，布施、十戒啊、升天的功德，都是由念引发皆等的性结。我们呢，生性三宝的摄护，生性的摄因。赛果的彼狼皆正不移，自狼呢就落入大光明聚一样，趣味妖秽的阴暗一下子就会立即消失了。底下呢一个拜圣文呢，就是正逆弥勒尊心悲巧心悲净土，法门最稀有，敬意普及古，借福是文法，忽邀于退度。或者有人觉得呢，释迦牟尼佛已经没有牌了，弥勒佛还没有来，无论是说六逆法门或是离佛逆佛，总要有一个特定的佛为我们呢做归处，才能呢性下皆定。佛与我们呢特别有余，才能呢护持我们不会呢太多。这水狼是对于三宝的功德因果的定律还缺乏呢兴起的性急，但一呢却是众生的察情。我们释迦佛呢大慈大悲，为师呢曾经有说，净逆弥勒尊巧生被弥勒净土的法门，弥勒菩萨呢为释迦佛发挥里边呢清蒙受记，在我们这个国土未来要清福的。现在的萨僧都在天上，都在天呢有一个特别的区域称为的都在内院。瓦斯呢当来下生清福的都歇生在哪里，从前的释迦佛也是这样的，都在内院呢是一个清净庄严的净土。弥勒菩萨呢曾经呢在哪里为无量呢经常在哪里为无量大众说法，过了一个时期弥勒菩萨要来我们这个南岳菩提请佛，那个时候我们这个世界早已经转成净土了。在弥勒的人间净土里边呢有沙会龙华化度了无量的众生，所以呢如能发愿往生弥勒净土，就能够见到弥勒菩萨，将来要学佛呢下生人间借佛闻法，在当来会下煞圣境的，还忧虑什么堕落呢？释迦佛呢很慈悲的开示这些呢是内容出于呢弥勒下生请佛经以及呢弥勒菩萨萨生经等里边的。往生弥勒净土的法门比起呢十方世界的其他净土，竟是呢最为呢稀有，最为呢稳当。这可以呢从三点去说明。第一呢净弥勒呢现生呢都是天
将来呢到我们人间来呢是同一个世纪，是同一个呢余迹啊。论地点呢是最近的，不像是佛世界的塌方的这个净土，总是呢要过啊多少的佛土。论世间呢来生啊生多少内月的不太长久，就要回到了人间来，不像往生其他净土，不知要到哪一年哪一月啊才能呢再来杀普。第二呢，这往生多少天的容易，多少净土与将来的人间净土呢都是余界的沙地，所以呢只要呢能皈依三宝清净世界罗华布施，再加呢发愿往生啊请念南无当来下生弥勒佛，就能呢往生多少净土，不像往生其他净土非要一心不乱不苦。一心不乱呢就是定，这是呢不太容易的。第三呢叫普及，往生弥勒净土啊不一定要发菩提心啊发出离心，就是呢发精煞身心的人天善根就能呢随遇往生。在弥勒净土及当来的人间净土，弥勒君父呢是普应情机的，是人天法，是二乘法，是菩萨法，人人呢都啊得以啊清机得以。在戒文啊戒佛文法的过程中呢下杀精进，戒发人天根性为呢出世的根性，发二乘根性为大乘根性啊同归佛道。这不像呢其他的净土连二乘种性都不能往生，还能用人天，所以呢弥勒的净土才是呢名副其实的三根普被广度五圣的法门。那么有人说现在往生弥勒净土，将来弥勒佛灭不了了，那还没有了脱生死之前，那我们要怎么办呢？要怕不能戒佛闻法太多了，不是呢释迦佛慈悲教我们的教育当来下生的弥勒佛，佛佛是道同的，难道弥勒佛不会开示我们啊亲近当来佛吗？有人说啊，上面说修天不生天，怎么要说呢巧生弥勒多少天呢？不生天主要呢是不以心定而生长寿天的，余界天呢尤其是弥勒菩萨的都是内月啊，经察借弥勒佛啊闻法修行，当来不妨往生。有人说啊，为什么不体察往生啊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净土呢？我们要知道阿弥陀佛的啊极乐净土是大乘的不共法，一般的声闻佛教是不信啊不知的，这呢要顶到呢大乘法中去说，所以呢现在呢是说怪才是中的五乘共法。有人说呢从前修学弥勒法门的释之觉啊是四乘菩萨的兄弟，发愿求生呢都在内月，结果呢生到了外月，享受了无语的快乐，往生多少净土怕不大可靠。我们呢不知呢只知觉生到外域的故事，瓦斯呢红传梅雷法门的啊经地啊和学抓啊，还有呢学抓啊沙照一直无着不少啊事情的传记里边都没有呢这种记载，这只是呢不要用行者的故意传说而已。总的来说呢，学佛的不论呢哪一种根性，只要能呢皈敬三宝罗法布施清净世界功德，发愿呢啊回向弥勒净土，在戒佛啊事实文法的修行过程中呢保证呢下煞呢圣境啊，何必呢忧虑太多呢？所以呢
敬请的敬请发愿往生，请念南无大能上生弥勒佛，接下来就能够往生弥勒的净土。那么五请供法讲完了，我们继续接下去讲了第四家的杀请供法。杀请供法呢是出世解法，是建立在五请供法的基础上，如不具备的人体的功德，请人在三恶道中，当然呢不能呢法行了脱生死，即使呢现生人间，如作恶多端啊，是无差无愧的害人害事，丧失了人性，比作一个平常人都不勤，还会发生了生死吗？所以呢要勤就人天的功德的，才能够修学出世界的杀勤供法。五勤供法，五勤供法的上面已经说过了，现在呢来述说杀勤的供法。杀勤供法底下呢一个颂：一切行无常所诸受皆苦，越是生业力去下解脱道。出世界的杀勤法啊，根本呢在出离心，要首先呢学习发起世界的一切呢是不永恒的，是不彻底的，是不自在的，也就是世界众生是苦的，肯定了世界彻底是苦的，才会引发的出离心。这一八代感受经验来说呢，世界也有苦的，也是有喜乐的，也有不苦不乐无所为的。这是呢不能说啊人生世界都是苦的。我们要知道呢，世界是苦这个论题呢是心情的看法。佛在经上说呢，以一切行无常说啊，说诸受呢皆是苦的。从表面看，虽然呢苦受啊乐受不苦不乐的差别，但深刻的观察起来就不能不说一切是苦的。因为呢世界的一切呢，不论呢是圣仙，是器世界，是个人，或者是家庭，或者是国家，这都是呢牵流的造就的，都是因缘和合所做的，所以呢是造就，都是生灭的生死的情怀的过程中，所以呢是牵流，牵流造就的名叫叫行，就是四相。这一切行呢都是无常的，不永久的。从诸行无常去看，那么现前的要求苦恼不需要说是苦的了，父亲为了苦苦，就是一切的喜乐，如财富啦，如啊尊荣啦，如健康啦，如聪明啦，虽然感到了满足，但到了变化的时候，苦就跟着来了。苦称为呢叫坏苦，叫世的呢不可不露啊，平淡贴近。既然呢啊不离牵流变化，死角是灭不了苦。静下在航海大航中的一个人呢蜡在如泥啊，打之下礁石为他死去，你说啊赎罪不是苦恼的旅行者不是苦悲的了吗？苦呢称之为行苦。所以呢从这一切行是无常的，不永久的，不彻底的，不可保性的观察起来，叫不能不说呢诸受皆苦，不能不说呢世界如斧子，杀戒呢如牢狱。我们呢修学佛法的，如要真正的升起的认识，那么无论镇压洗楼也不会流利，就是呢杀生贴骨尽情的享受，也不感觉到兴趣，于是就能呢发起了业力生死的决心。有了这样的这个认识，引发这样的抑郁，从学习中养成了坚强的自意啊，自愿苦在苦在，这世界不是安乐乡，
布达不是永久的住处，接着呢一刻日也住不下去，就像出生在火灾当中的急于要逃出火灾一样。这种呢夜里生生起来成为坚定的自愿，就会下于解脱生死的大道，走上了解脱生死的境地。没有这种处理心呢，一切修行一切功德都只是呢是解法。有了处理心，那一切的功德就被处理心所摄导，成为解脱生死的因素，成为呢顺解脱顺摄。这就是说啊，这种呢摄根已成为呢随顺处理下解脱的因素了。处理心呢是出世法的根本，我们口口声声说了生死的啊，屈服同人，应该呢要发生自己，看看自己有没有这种的心情。第二呢，一个送啊，随机呢理杀前净化于心稳，发处理心而说处理啊出世界法的根基呢并不一致。统上来说呢，和啊随送听众的机改不同，而理呢杀情的差别啊。那杀情是什么呢？是声闻情、缘觉情、菩萨情。在《法华经》里边，从特殊的意义来说，佛为声闻说四谛法，为缘觉呢说十二因缘、十二缘起，为菩萨呢说六波罗蜜。其实呢出世法啊都是呢关于性生意，如四谛啊、十二因、十二缘起啊，不过在菩萨道中着重呢广大型的六波罗蜜多而已。在呢杀行共法里边，净化的是声闻情。菩萨与缘觉可说是旁化的，因为呢在杀行共法的阿含经等经有两位菩萨，一位呢是未成佛前的释迦菩萨，说法的时候呢已经成佛，是说法的教主，并不是受教者。第二位呢就是弥勒菩萨，在释迦佛的法会上受记祝福。如果说佛说杀情，那么当前的菩萨行者只有这弥勒一个人而已。那么六波罗蜜啊、十波罗蜜啊，那是古来啊些规划师传来的本身藤，也不知道是给谁说的。缘觉的根性呢也并不太多，缘觉呢原是五师啊独觉的，而不是本受教法的。但缘觉根性的大扎舍正着等呢，在释迦佛出世说法的时候已经做了佛的弟子，总是呢在佛的声闻弟子中啊表现是缘觉根性的。所以呢追从我们这个国土的释迦佛佛法来说，主要呢是声闻情。在古代呢，声闻就是佛弟子的通称，也就是呢听闻佛的身教而悟道的，有这种意义。所以呢贴特中呢称声闻呢为沙情沙家教，因为呢这也要菩萨，菩萨是小情的，在邪说中也称呢声闻呢为小教。其实呢因为事实上要小乘声闻法为主的，从释迦佛法的系列别说虽然是这样啊，如从呢是发沙是一切佛的佛法来说，修学出世法的却有呢声闻缘觉菩萨的沙行教法。底下呢一个拜诵文呢，解脱道远离苦乐之二边，顺摄乐行者在家受化行，顺摄苦行者出家做沙弥。在佛的声闻弟子里边呢也有种种的根性啊。先说在家与出家的两类，世经的时代呢印度是非的风尚啊，净土上呢极端的路子，
姚的呢是路行者的，就是中语的啊狭路主义者，这是大多数的。大家呢在物欲的追求中呢，精取狭受，为无穷的欲望受奴役。这极端的有唯物论的顺势外道，还有呢性欲崇拜的破路外道，以男女交合为大路，开拓是解脱生死的妙法。相反的呢是苦行者，就是呢净语的克己主义者。再如呢过三门台，当时的出家外道，最极端的是基那教的教徒，他们是过着极端的苦行，有的呢不穿衣服，有的呢冷天呢卧在冰上啊，这个树天太大热天呢晒在太阳底下，有些呢这个睡在金丝上啊，湿的有的不是呢熟食，专门呢是野菜水果，有的呢喝水，有的服气，有的呢这个啊牵扯自己的身心，看作是神圣的修行。那么世经初转法轮的时候呢，首先揭示了不苦不乐的中道行，认为极端的乐行与苦行都不能是自己的身心境察，不能够引导到解脱的境地。所以佛的经解脱道是与离那苦行与乐行两别的，而保持那中道的以知法情的生活，就是呢可及自己而不可呢牵扯自己啊，受用维持生存是必须的侠受，而不可呢放纵，唯有这样呢才能够引上解脱的正道。所以中道行为啊为禁锢，而当时的根基呢是要撇啊苦撇乐冲下的，是应在不同的根性而引导他。所以呢声闻弟子里边呢就要再加于出家的两类，再加于出家主要是生活方式的不同。当时呢佛为大众说法，有的听了法或者呢悟了经地，就自愿呢皈依三宝，就佛的呢在家弟子；有的听了法或者悟了经地，就自愿呢随佛出家，就佛的呢出家弟子。在信仰上，在修行上，在境悟上，在家与出家呢是没有差别的。那为什么有的自愿啊在家，有的自愿出家呢？那就是因为呢性情及生活好善的不同。所以呢佛为了随顺摄受路行者，有在家的弟子，他们照样的有啊夫妻，有儿女，还有呢崇敬的啊从军的，从事农工杀价的，故障呢在家的生活。我当时呢叫彭博士罗王、莫莉夫人、须达多杂者、基多杂者、迪斯达多大家等都顾着在家的生活，才修学呢佛的净法行，如沙龟啊、无戒啊、定慧等等，只要有出离心，谁顾着呢风雨的生活，但不妨碍修行，一样的可以呢了脱生死。一方面呢为了随顺摄受苦行者的根性，有出家的弟子多数呢是从出家外道处呢转化来的，如无比丘啊、摩诃迦舍啊、沙迦舍啊、舍利弗啊、摩揭连等，他们呢惯习于出家，故在呢年俗的生活，他们呢少与知足啊，不需呢钱财，不敬言语，这才呢自愿做出家的沙门。沙门呢是法语，是清晰的意思，是各种出家者的通称。但这是呢大概的分类，如动机不纯或被动的出家者，就有啊路行更胜的。如佛呢回到了故乡，是家族的啊年轻弟子大批来出家，如阿那等精神上呢就与大家舍呢等不同。同样的，在家弟子中也要顾着呢年俗生活的。总的来说呢，
生路行者的在家也好，生苦行的出家也好，只要有出离心，顾着不过分的种语，不过分的苦行的中道生活，都是佛的声闻弟子，依法修行都要进到声闻的道谷，解脱生死的可能。那么下面有个颂，是或落毒住，或落杀，或落人接住这些的出家人当中呢，也有不同的根性，关系不同的风格，或者呢是爱罗独住的门卫呢，无私比丘，他们是住在阿拉罗处的那个比丘他们住在呢沙林旷野中间住，就是在坟墓上住的树下鼠，或者是结了的草庵，吃的穿的呢都非常清苦，不愿与大家呢大众共住，没得呢人事的华心，甚至呢不愿意呢欺法，不愿意说法，这类呢独住比丘呢都是自力心重，急于休息禅观的。此外呢，或者是爱罗人间住的名为的人间比丘，这是呢大众呢和合共住，不离身团，大多呢住在呢近郊，经常呢游行人间随于在人间教化，所以还是呢一样的精勤修行。他们呢是过着集体生活，与社会呢保持密切的联系。佛教的发展呢，主要是人间比丘的功德。于是经常与如是经呢常与弟子共住游行各国，教化众生，是人间比丘的榜样。佛也清净呢独住三个月休息安那波那便是呢独住的榜样。以佛法的经验来说，独住是要内心离烦恼而住，否则呢怎么呢安定的法境也还是呢这个妄想散乱。相反的，如心地呢安静解脱，独住也得，大众住人间摇化也得，大家呢学长的根性配合中呢现出呢两大类的不同，这也认为呢独绝于声闻的不同风格。底下呢还有拜个颂文，或是呢随圣行，或是随华行，这呢又有两大类的根性不同，是通于在家出家的，在声闻弟子里边呢或要随圣行的，是顿根的，或者是随华行的，是立根的。信与知是学佛是不可缺少的功德，有信也有知，是佛法与外道的最大差别。信呢是诚意的，知呢是理性的，学佛呢要是这两者呢平衡发展到融合，因为呢无慧之性就增长了愚思，无性之慧呢增长差取。佛法呢说呢性之一如，但在学者的根性来说呢是要偏性的，一切呢以性为前提进修的，有的呢是重知的，一切以知为前提进修的，所以呢虽然究竟的目标一致，但下手的时候呢性与知呢不灭偏重，形成了佛弟子的两大类。两大类呢底下叫行呢，是由于一贯的惯习造成特性的意思，如贪行啦、轻行啦等。所以呢随性行是个性惯习与性顺，一般呢随性行而转的，这类的根性呢都遇到了佛法师长只要叫他怎么做就得了，他并不想追求怎么了，所以然怎么说呢叫怎么性怎么行，这类根性呢切勿呢给他详细开始，不说多了不答不改需要。
腰带发痒的浮凸起来，颈带呢可使腰直，不可使直直。再主要是清静晒姿时，以师长的教导修学，解答直接提起变形，从休息的经验中结扎智慧，可是呢，发行人就不同了，他是一下惯习于呢理性法的，他需要追求所以然，他是要打破呢沙盘问到底，听了师长的教导，要加上自己的观察、推理清静经论，有了深刻的理解，这才呢信心不疑，精进修学。这一类呢根基呢是立根的，因为呢发行人呢更有引导人进修的能力。这两类根性呢都是呢性质不高的，但不可偏重，不打学佛的人是如此，就是进了果位的这还是个性的不同。那么今天呢我们先讲到这了，明天再讲，大家跟我一起回想愿是功德，普及于切，我等为众生，皆共成佛道。谢谢大家。